大家好，我是林薇。趁现在还能吃顿海鲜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酒店98元一份的特色菜。食材非常的简单，但是一上桌却是非常的高大上，一看就是变成了自己吃不起的样子。首先准备一块梅花肉或者是前腿肉，切成块状，肥瘦相间，吃起来更加鲜美。丢入绞肉机里，让它来一个大变身，按按停停，把它打成带有一些颗粒感的肉末。打好的肉馅里面加入适量的生抽，一点生姜研磨成姜泥，再来一点食用油，用筷子朝同一个方向使劲的搅拌均匀，搅到上劲。这里要多搅一会儿，让肉馅拉丝起黏抱团。现在我们就可以来处理螃蟹，准备两只活蹦乱跳的螃蟹给它洗刷刷。先把它的工具没收，再用刀尖扎进去，用力一撬给它开盖，去掉它的嘴巴和鳃，然后再用清水给它冲洗一下，用刷子刷洗刷洗。清洗好后，两边用剪刀剪一下，然后大力出奇迹，把它掰成两份，把所有的虾黄都取出，装到这个小碗里，盖子剪掉边缘，再把盖子上的蟹黄一样先全部清空。接下来再把钳子给它咔击下来，再把钳子从关节处一分为二，并把大钳子用刀拍下，等会方便食用。螃蟹爪子尖尖部分不能吃，先把它切掉。全部处理好，把半边的螃蟹分成三份，刚才绞好的肉馅放入盘中，并用手给它做成一个窝窝状，在肉上放上钳子，再把螃蟹的肉依次摆一圈，全部摆进来，中间放上处理好并刷洗过的蟹壳，蟹肉上放上蟹黄。这个造型是不是就已经非常的好看了？蟹黄的颜色不够黄亮，可以放上一些蟹膏。全部放好，水开上锅，大火蒸10到15分钟，把它蒸熟。时间到后一打开，鲜香无比。里面的汤汁先把它倒出来，倒入小碗里，撒上一点葱花，泼上滚烫的热油，取适量刚才的汤汁，加入一点点的生抽，搅拌均匀，浇回我们刚才做好的螃蟹上。这样我们一道非常鲜美又有特色的鲜肉蒸螃蟹就完成了，特别的鲜美，食物会比视频更加好看，可以收藏起来试试哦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别忘记点赞关注收藏哦，点击我的头像，有更多美食等你来发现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